白比他们白。妈妈，他渴了，他在得自己尿泡的地方。你会这样？你渴了以后，干脆就喝自己的尿。但是人要是在极端的生活环境下，可能会这样，极度脱骨。有可能一点点水就能活命，6只人水就有时候就对不耐但大多数情况。站在那里真的拍。